Hello， 欢迎来到羊驼吃丸子。这部影片是我一个人游淡蓝古道的记录，这是我第2次来走淡蓝古道。上一集我从瑞芳火车站经过刘郎路步道走到九份，因为天气太热了，所以吃芋圆冰当午餐。这集我要从九份走到灿光寮古道，完成淡蓝古道北路灿光寮古径这条路线。途中经过了很多好玩的事物。如果你也想一个人旅行，但是不知道怎么开始，就先看看这支影片吧，也许会让你想要出发。现在呢，又来到有淡蓝古道的指标的地方了。这边是树梅坪古道，好，继续走。风景真的很好。这一小段会是车子的道路，然后才会接到树梅坪古道的登山口。还是说我应该要来搭个便车呢？但其实应该不远了，这个应该不到1公里。不过这个天气走不到1公里也是蛮热的。没关系，相信一下就到了。这边应该是茶壶山。我觉得茶壶山也是一个很棒的地方，短短的，应该说它可以走很长，可以走很短，又很漂亮，可以看到阴阳海，下山又可以吃美食，结合运动与休闲的一个路线。感觉我要把伞拿出来了。我必须说，走这种古道的一般道路，时不时就是在路上会看到一些可怕的青蛙或是蟾蜍之类的，被路杀了。给你们看我有多喘。我现在走在草山战备道上面，还蛮长一段的。现在也是灿光寮古道的一部分。一定要雨伞，太晒了。哇，草山战备道会不会是这条路我觉得最痛苦的一段呢？因为这一条是车子开的路，就会心里想着。可以用车子，我干嘛用走的嘞？现在大概走快要一半，是还蛮平缓，就很平缓，也不会累。可是就很想坐车。刚刚有一台车经过，可是我没有跟他比赞。风有时候很大，我已经整个变得超狼狈，帽子都被吹到后面去。等一下再戴。享受这个风。这边的山还蛮漂亮的。好，继续走。风超大的，我的雨伞已经有点小小的。
便车有多么的舒服。还有一段呢，手机电量剩46%，应该是没问题的。Go go go！ 希望不要午后雷阵雨，不然就有点麻烦了。现在在雕山古道，这边啊可以很清楚的看到无耳茶壶山。无耳茶壶山，刚刚又有经过一台车，前好像只有一个人，感觉就可以搭便车。一直在内心挣扎中，不过因为其实快到了，所以也不用搭了。不过他车上好像有一只很可爱的柴犬，为了柴犬好像可以搭一下便车。又风大到把帽子吹掉了。我现在就是一个乐在其中的人。我算是跟我的朋友比起来，算是蛮耐晒太阳的，然后自得其乐。爬山就是这样。离下一个景点干妈店的遗址剩下1.7公里，算了，下午2点多。好 ，Go Go Go！ 现在其实感觉有一点小小的进退两难，因为我其实还没有查说我要怎么下山，就是这边好像。矿场办公室的遗址，还可以看到一些用砖头盖的房子的一些断垣残壁。好，再1公里就到甘仔地了。哇，表示我刚刚走了700公尺。好，现在就是风大凉快。然后都没人，我有点想睡觉的感觉。好，其实走完这1公里，我就快到今天的终点，没有问题的。自我喊话。快要到倒数第2个点的时候，我遇到了另外一个登山客，然后我刚不小心走到一个死路，我想说我该不会要折返了吧？结果还好，这边有一个小小的箭头，然后我又问了那个说这边没错，他说还要半个多小时。好，今天在海湾可以遇到别人，真是开心呢。哎呦，我这条路有点小小的。
甘仔店遗址，真的是只剩一小个区块耶，大概2面墙，好吧，3面墙。对，他说这里呢是灿光寮古道上的重要遗址，清朝时期灿光寮古道作为官道，沿路上设有邮局跟驻兵据点。淡蓝间的往来呢，就是经由这边，所以我现在走的路其实就是以前走的路啦。以前真的很辛苦，后来呢文化就改变了，所以灿光寮的人口也逐渐遗失，所以这个中继站就是这个甘仔店遗址，而那时候也越来越没有人在用，后来就变成这样的断垣残壁啦。刚刚在甘仔店遗址拍照，然后休息，吃一些坚果，大概可能快半个小时吧。现在要继续上路了，不能逗留太久。我猜在大概半个小时就会到今天的终点了。不过今天的终点要怎么搭车回去还是一个小问题。对，好。假设有带滤水器的话，感觉就可以滤来喝了。不过我平常爬脚铲是都不会带滤水器啦。到最后一个解说牌了，然后那边的话是往阳平里古道，是另外一条。然后我今天是要去水坝，对，是这条灿光寮古道的最后一个点。大概半小时吧，我刚刚是不是也说半小时？总之快到了。刚刚遇到2个男生，然后他们从水坝旧址，就是我现在要去的地方走上来，然后问我说，到有风景的地方大概还要多久？我就跟他们讲，就可能还要1个小时左右。对，然后我就问他们说：“你们有载地图吗？”结果他们没有那个离线地图，就只有刚刚在楼下拍的地图。对，其实这样子有点危险，就不知道路，因为上面会有一些岔路，所以真的是呼吁大家要载离线地图。1个人走加离线地图，还比2个人然后都没地图安全，我是这么觉得啦。不过他们至少有个概念是，他们知道5点前要下山。还好啊，这里也不会说什么半夜人死之类的。我到水坝旧址了，对吧？我看一下是不是到了。对，我完成今天的旅程了，拍水坝旧址给你们看。我刚刚从那上面走下来，哦，看到日出，啊。风光明媚，是不是因为走完了，所以就风光明媚？没有，我今天一整天都觉得风景很不错。好，那赶快走下去，看一下我要怎么回到文明的世界。其实这边也有网络啊，只是有些地方就是可能只有3G 或者是没有网络。对，看一下水坝旧址的解说牌。他说呢，日治时期金瓜石因为都要采很多矿嘛，所以就很繁荣，也就是说人口会很多。那人口很多的话，水就不够，所以才会在这边盖一个水坝。但现在已经废弃了。好，那就看一下怎么下去咯。好，其实呢，走到水坝旧址，并不代表这个旅程结束了，因为我刚被一个布条吓到，我以为是一只蛇在动，吓我一跳。因为水坝就只是淡蓝古道它这一段设定的终点而已。如果你要走到可以坐车的地方，还有一段，等一下到了再跟大家分享。看到离牡丹车站还有3公里，突然觉得有点担心，感觉好远哦。但不知道在牡丹车站前会不会有那种
可以坐公车的地方，应该会有吧。然后这边其实我觉得应该可以玩水吧。这里有个渡溪的，表示这里那个冬天的时候水应该是很多的。那搞不好我要从这边过去哦，看一下地图。现在在这边，然后我从这边走过来，所以在一小段就可以到他说有公车的地方了。希望我可以顺利等到公车，如果没有，我就要再走到牡丹，超远的。我上一次呢是从金字碑古道开始走，走到这个奉献世境碑，然后再走金字碑古道下来，走到牡丹。为什么又有鸡群？吓死宝宝！我上一次走大安古道的时候，另外一条，然后也是很多鸡，我怕他们来啄我。但上次我跟我爸分享很多鸡之后，他说鸡比较没有地域性，所以可能比较不会觉得我侵犯了他的地方。但我还是觉得有点恐怖哦，走快一点。好，通过鸡群了。天哪，好小！有车哎，该不会他们两个的车吧？好想搭便车哦。好 ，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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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！ 车上没有人。哇，太阳出来了，眼镜戴一下。